闻诈欺犯走去这个国外所，互人绑起来，这是啥一回生理的小姐是台湾人，嘛是通缉犯。中国月15走去菲律宾这个拍赛所在，互被恶煞阵的掠去。这阵恶煞唔啦，将伊关伫狗笼内，佮甲伊的朋友恐吓新台票108万。最后呢，是由菲律宾的警方甲协助了后，将伊甲救出来。11号的时候，他的友人向驻菲代表处这里联络陈情，表示他被掳走，并且被要求付出200万披索的赎金。那到了27号的时候，顺利将我们的国人来解救。伫画面顶会使看到这个姓李的这个小姐呢，双手互人铐掉咧，关伫狗笼内，敢若用一条这个已经包掉咧。啊边啊，这查甫人是中国这个查甫人，共款互人掠去。目前这个小姐已经被遣返回国。啊那犯案的8人有3个人当场被拍死，剩的5个人，菲律宾的警方要伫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品轩。想要跟我一起品味生活中的大小事吗？一定要赶快打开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按赞、订阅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